不咋回事呢。那不昨天咱俩喝酒吗？你喝多了，我也喝多了，完了咱俩领。你强迫我去？我强迫你什么？你自己乐不颠，你跟我过去的。走吧，别磨叽，走。不干啥去？离婚去啊？冷静期一个月离不了，死了这条心吧，宝贝儿啊，回来吧。金口饭，都结婚了，合法了。你干啥呢，彤彤？我这心里痛，给他撕了吧，不行。跟我领你也不亏，你怕啥的？这么多年知根知底儿，就是这么多年了，谁要你啊？你呀、啊。去医院不？媳妇儿，你累不？早点睡呢，要不我给你把鞋脱了，来。哎，你看他干啥呀？我瞅瞅，我瞅。不是你，你看他。是不是有病你啊？我拿你当亲兄弟，你想用这种下流的方式把我捆在你身边？这个只是一个道具而已，如果你想的话，咱俩可以领个真的去。我看你刚才不也挺开心，你看到是假的你也失落了，我看着你的微表情了，彤彤。baby 我是下流，你喜欢我对吧？你看你笑了，你心虚了，走咱领证。我不喜欢你。你喜欢我？我不喜欢你。你今天穿的，你看你这个套装就是我最喜欢的，我都知道你的小心思，你就想拿捏我。行了，我懂，就认，走吧。啊行，走吧。嗯，好。嗯走啊。哎呦，你终于想通了。哎，走走走走走走走，急死我了。哎，早这样不完了吗？走走走走，哎，哎。